三更有梦书当枕，千里怀人月在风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深夜读书，每晚陪伴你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每个人都为生活奔波忙碌着，希望自己的口袋装满钱币，希望自己的家人不愁吃穿，希望自己家财万贯。但真正富有的人，体现的不只是钱财，更多的是另外一个方面。今天叶安将和大家分享的题目如上。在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，希望大家能点击订阅和小铃铛，你的点赞和评论是叶安最大的动力，感谢大家的喜欢。深夜读书因你们而精彩。雨果说，有一种东西比我们的面貌更像我们，那便是我们的表情。还有另外一种东西比表情更像我们，那便是我们的微笑。判断一个人，往往不是看他的钱包，而是要看他脸上的笑容。很喜欢三毛的一句话，我笑便面如春花，定是能感动人的，任他是谁。微笑是开在人们脸上的一朵花，不分四季，不分南北，时刻散发着芬芳。微笑能赶走忧愁，能治愈人心，是对抗沮丧最有力的武器。一个人真正的富有，精神的丰盈，不在于外物，而在于发自内心的微笑。爱笑的人运气都不会太差。佛说，物随心转，境由心造，烦恼皆由心生。狄更斯说，一个健全的心态比一百种智慧更有力量。爱默生说，一个朝着自己目标永远前进的人，整个世界都给他让路。这些话虽然简单，却经典精辟。一个人有什么样的精神状态，就会产生什么样的生活现实，这是毋庸置疑的。就像做生意，你投入的本钱越大，将来获得的利润也就越多。世界以痛吻我，我却报之以歌。去过一家早餐店，大家都管老板叫李叔。这家店的生意一直不错，每次路过时总能看到店里排着长队，而旁边的早餐店却冷冷清清。细问其他客人才知道原因，原来李叔家的早餐除了品质好之外，服务态度更受大家喜欢。顾客来买早餐，李叔总是笑脸相迎，和和气气地向顾客问好，还会默默地记下熟客的喜好，和顾客打成一片。卖早餐需要早起贪黑，一天下来人的精神往往疲惫不堪，却还能保持张笑脸，实属难得。对比旁边的早餐店，店员总爱板着个脸，好像别人欠了他钱，谁看了也不愿意走进去。高下立判输在了微笑上面。诗人泰戈尔说，当一个人微笑时，世界便会爱上他。如果说眼睛是心灵的窗户，那微笑则是个人形象的名片。一个人如果脸上眉头紧锁，神情严肃，难免给人一种难以靠近的印象，而脸上常驻微笑，面容和善温厚，不仅让自己快乐，也温暖了别人。一张温馨的名片递出之后，别人会感受到那份真心诚意和平易近人，无论是做生意还是为人处事，都更受人们欢迎，人生路自然越走越宽。烦恼三千，不如淡然一笑。一位哲人说过，你的心态就是你的主人。在现实生活中，我们不能控制自己的遭遇，却可以控制自己的心态。我们不能改变别人，却可以改变自己。其实人与人之间并无太大的区别，真正的区别在于心态。所以一个人成功与否，主要取决于他的心态。听过一个故事，古时有位哲人，因为生活贫困，只能和几个朋友一起住在一间拥挤的小房子里。可当其他人都在抱怨时，他却总是能自得其乐。旁人不解，他解释道，虽然住处是拥挤了点，但也便于大家随时可以交流倾谈，这就是一件乐事呀。后来朋友们纷纷成家搬了出去，只剩他一个人留在那里。
看着独自留守却依旧安然自在的哲人，朋友们更好奇了。他却笑笑说，现在我终于可以有空间安静地看书了，这同样也值得高兴啊。生活的高手从来都是自信满满，心情愉悦，脸上常挂着一抹暖暖的微笑。人生不过3万天，何人不怀喜与忧，人生在世，谁人没有烦恼忧愁，哪个没经历过挫折与不顺呢？爱笑的人也不是生活上万事皆如意，而是他们明白击败苦难的永远不会是沮丧，乐观与微笑才是。即便无法掌握命运中的旦夕祸福，至少脸上的微笑是自己可以决定的，心中充满阳光，哪惧前路黑暗。要抓住一切可以微笑的机会，在苦中也要作乐，做一个开朗的人，做一个温暖的人，做一个向上的人，做一个充满正能量的人。活给自己看，笑容才灿烂。白岩松说，有时候我们活得很累，并非生活过于刻薄，而是我们太容易被外界的氛围所感染，被他人的情绪所左右。若只是活在别人的眼里嘴里，便掌握不了让自己开心的主动权。人活着不是为了活给别人看的，唯有做最真实的自己，活给自己看，笑容才灿烂。有一次，作家莫言请客吃烤鸭，大家都吃饱后，烤鸭还剩了不少。莫言心想，这不是浪费吗？于是就一直吃，没有停。有人就说，瞧瞧莫言吧，非把他那点钱吃回去不可。莫言感觉脸上无光，回家跟母亲说了这件事。母亲告诉他，以后再去吃饭，提前喝上2碗稀饭，吃上2个馒头。回到北京后，莫言照做了，和朋友再去吃饭，莫言吃得慢条斯理，结果还是有人说，看看莫言那假模假样的劲儿，好像他只用门牙吃饭就能吃成贾宝玉似的。诚然，世事纷繁复杂，人人都有一张嘴，管也管不了。人生不可能一帆风顺，有成功也有失败，有开心也有失落。如果我们把生活中的这些起起落落看得太重，那么生活对于我们来说永远都不会坦然，永远都没有欢笑。人生应该有所追求，但暂时得不到并不会阻碍日常生活的幸福，因此拥有一颗平常心是人生必不可少的润滑剂。永远有人欣赏你，也永远有人批评你，不可能做到让所有人都满意，开心做自己才是最重要的。人生苦短，有太多美好的事物值得去欣赏，太多宝贵的时间值得去畅想。在流言蜚语之中，只管专注自身，过好自己。无论何时何地，脸上永远有着一抹自信的微笑，生活便处处是阳光，处处有美景。微笑对人是礼物，对己是财富。你的微笑是最有治愈力的力量，胜过世间最美的风景。三毛说，试试看，每天吃一颗糖，然后告诉自己，今天的日子果然又是甜的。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，适时放弃是一种智慧，它会让你更加清醒地审视自身内在的潜力和外界的因素，会让你疲惫的身心得到调整，成为一个快乐明智的人。盲目的坚持不如理智的放弃，苦苦的挽留夕阳的人是傻人，久久的感伤春光的人是蠢人，什么也舍不得放弃的人往往会失去更加珍贵的东西。适当的时候给自己一个机会，学会放弃，才有可能获得。人生苦短，要记住，顺境也好，逆境也罢，要把开心变成一种习惯。如果生活很难，那我祝你快乐，与朋友们共勉。今天分享到这里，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分享给身边的人，让我们一起在阅读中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最后，在 YouTube 和 Facebook 上都能找到深夜读书哦。也期待与你的互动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